喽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晒和爱度大岩。现在我在道外区，这边是十九道街，到饭点了，从这块路过，这边有一家老馆子，接个肠，坐。多长时间没吃大香香了？把手都带电的。来个扒羊条，来个水爆肚，哥们儿。呀呀呀！这不喝都不行啊，就摆我跟前了。人家没有那个原汁麦，你喝青岛经典吧。行 ，OK， 啥都行，谢谢。阿大，因为买单，东北人都是一般因为买单会这样。来点酱油，来点大酸酸，来点辣椒油。这小伙伴看着好像不得劲儿，这是芥末，这个蘸那个馅饼啊，蘸烧麦嘎嘎的。我这碗羊汤咋样？这是加厚的羊肝、羊肚、羊肺子、羊肠，还有好像是羊奶盒子。小绿，小绿他哥，这个不是挺火那个吗？前两天挺那啥那个吗？中一个。进屋夸衣服就脱了，哈尔滨就是这点，就是外面无论多冷，完进屋就刚刚暖和。扒羊条，我的最耐，这玩意儿就得这么吃，一条一条的不过瘾。回民这口太香了，还有谁？小爸喜不喜欢吃扒羊条？软嫩香，香而不腻那种。下班都喜欢我在家做饭，但我有时候懒，有的时候也来不及。一整晚了以后吧，再买菜完了再做。我就不抽了，见谅啊。什么神仙的味道，这干豆腐太香了，入口是嫩的，细嫩细嫩的。多蘸点麻酱。呦呦呦呦呦呦呦。非常脆，小伙伴别像我这么在乎吃。像这种回民店，尤其是老店，价格不便宜。这有阳光晃我，小伙伴看着我是不是不得劲儿？不好意思，往后点。好嫩。我都不知道这种鲜肚去哪儿买，反正我买的一般都是冻的，因为市场我没看谁卖鲜的。我买那个肥肠不是买不着鲜的吗？就跟小伙伴告诉我你在哪块有卖的呢，我寻思是不是在那块杀猪还是什么。盐儿，买点胡椒粉儿。没了。鲜的没朋友。我这是加厚的，加厚的比较过瘾点，特别喜欢回民这口，都是肉。金钱肚，香喷喷，哇，好嫩啊！哎呀，
我好长时间没吃回民这口了，香死我了。我觉得这个溜达哦，这个这不他们家就是说获奖了，说在哈尔滨很有名那个，怪不得呢做的那个风味有一点点，把这个尖椒这个味道去掉了以后，有点像那种广东早茶里边那个肚类似啊，挺像。怎么都这么好吃，它这个吧反正都是一层，下面得给你铺点那个蒜末葱，要不疼不起来。哦，有神仙味儿啊。又忘完了，啊，等会儿，哎妈，太小了，哇塞。哇塞，嗯，嘎嘎鲜嫩。小伴他们家馅饼6块钱一张，比别的地方贵1块钱，但是有别的地方三个那么大。这里边这个肉，赶那个汉堡肉了，杠杠厚实。一样，中间汁水晶莹剔透的，这样的馅儿就好吃。往里边打蒸腾水了，嗯，下班老说我做广告，就这种酱，少给你1毛钱，少给你白银。说不做就不做，说到做到，人嘛哈，说话就一句。嗯，馅饼绝了，给赞。嗯。我最喜欢喝这个黑胡椒，这个味儿，就强强的样儿。刚才我噗嗤一下，夸倒你一勺子，我真的紧忙看看老板，把我门牙给我干掉了。大哥喝飘了，哥们儿加点汤呗，谢谢啊。哎呀，我上这边坐着，旁边来俩大哥，喝第二油子了。中。谢谢啊，哥们儿。这大松妹，嘎嘎艺术。蒜苗牛肉的，只要馅里边不管包饺子还是这烧麦里边带汤汁的，吃起来口感就嘎嘎鲜亮，不柴。好，小调料往里一淋，哎，别浪费。
还有一点肚，还有点小香菜，马上，别浪费。嗯，他们家的绿豆实在太像样了。今天就吃到这儿吧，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